多才多艺。干嘛？我又把你搬掉了。哎，你给我下单了，真的假的？你要来玩吗？哈哈哈！娃娃不在家就得看小柠檬，好吧？开摆。银色开的话。想打连胜，但这个装备有点烂呢，装备是有点烂呢。一下我的马儿就出来了。
哎，我拿这个不如空呢。他叫我宝宝宝宝。欢迎高火火，有车位哦，可以上车。对，王爷在呢，但他不说话哎。需要勇气。在打海选哦，经常抢那个海选吗？天哪，加油哦！我刚刚才在说这个东西，好像有点难打的。天涯海角都随你去，我知道。海选很简单，真的假的？不管你打多少把，够80分。我听他们说打一把就加几分吧。选最高的16局分数，哦，有点新颖的这个方式。比赛的分数，哦，知道了，是8吗？还是9呢？吃鸡了。9，哦。可以啊，80分的话10把左右，8把吃鸡，哈哈，8把吃鸡有点难了。哦，团队建设，我拒绝不了团队建设的，因为我太没逼了。我们都需要勇气。好多 EZ 哦，讨厌 EZ。 什么时候截止呢？这东西进了海选，好像还有很多小比赛。我不想赢啊！加油！帅，好帅！复赛，欢迎刘老板，还挺麻烦的。铲铲的比赛，我看一下。我刚刚才看到有人发金铲铲哦，到1月14号啊，那还是有点长哎。积分最高的16场比赛的总积分，
达到80分后可以获得复赛参赛资格。JOC 四线下总决赛5-3站名后面突围赛，哇哦，有点意思。OK， 美国入两个，还是七级启动吧。七级递不到我就希特了。打棒棒，通知完了，通知他们打打那个吗？打铲吗？嘿嘿嘿，还真是。55滴血。赢了 ！Oh my god， 得提早启动了。怎么一个都看不到啊？受不了了。我操，好恶心，这家不是，不是，我没漏吧？不可能漏啊，玩这么多把了，不可能漏的，漏是不可能漏的呀。怎么会一张都没有呢？天又是不适合玩武器的一天吗？哦，他给我爆了一张，什么意思呢？
我的夜刃呢？如果是个天选他的话，其实就三了，完了出这个东西了。我现在更想卖了，说是。我这卖了还能出吗？等级喽！没有扎克，这留着做电刀的。排浪来喽！嗯，给打了个装备。这个可问春风吗？刚刚那个剑应该拿的，八人口可以上剑呢。公式不对了，说是。无敌啦！无敌啦！又开始冒火了，欢迎暗阳。爱你的所有，
美丽的理由。哈哈，好爽呀！上一个飞机有点太抽象了，感觉。就这样吧。
没有，他没有那个，他没拿。只是不能被他前面推，还是被推到了那个位置。但中间可能就不会被推了，但在中间有被他直接清到的那个危险。这个位置推不到我，但是没死。OK， 拿下。Nice， 帅，拿下。哎呀，太酷了！